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Bogey。 看一下今天又有蛋糕，很特别，对不对？那你们知道今天是谁生日吗？来，什么跟松鼠最像呢？这松鼠有点瘦，对不对？我们的 Rudy 变瘦了，所以这是帮 Rudy 庆生，今天很特别。我们今天是偷偷的发他一个假公告，就是跟他说今天有客人要来做指甲，其实没有的。他还在牵制他聊天，让他等一个多小时，所以我们现在要进去了。Go。庆生啊！祝你生日快乐！他冲上来打我！生日快乐！大家帮我唱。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这是我。而且今天的客人其实是我啦。今天是我预约你。谁？今天是我预约你啊，对啊。我第一个愿望就是。举手。第一个是上大学。耶。一直都瘦的啊！对，今天是我变瘦，有点感动。没有，因为我今天没带你减脂。三个。耶！好，谢谢。照相。照相。我刚刚穿那个帘子拉得很及时吧？一二三。好像很不熟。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，现在干嘛？是要拍照。那么久，我还说要按你客人怎么迟到一个小时，对啊，他好像真的有这回事一样。对，可是你早就发现了，对不对？发现了？没有，我没发现。所以你那时候去了是拿蛋糕出来之后，你有发现吗？没有。我跟你讲 ，Rudy 变笨了。他以前很精的，还藏在哪都没。还好早知道，我跟 James 说，你先把蛋糕藏起来，说早用食物遮住了。我还叫他把缎带先撕掉，可是我怕你缎带放哪。我是怕说缎带丢到垃圾桶里面被他看到，因为他有时候翻垃圾桶不知道像哦不是啊，所以其实蛋糕没被发现，然后整个异状的行为他也没发现，他可能觉得说应该没有什么事发生，所以这个算是生日突击有成功哎。可不可以知道？可不可以知道？知道大家都知道。知道，我在那边想说我客人到，然后他就问客人说，是朋友介绍的吗？他说没有哎，我是自己要。所以他从刚刚就在铺梗骗你吗？所以我就觉得。然后我们就一直因为那时候预约表在我们手上，然后我就更不知道说那是不是我的客人，他没有留他自己的名字，所以我不知道。我告诉有做到位，我连那预约表都写留友人呢，上面还写内容，还排有人跟他做哎。他可洛伊是真的不知道，以为他要跟他做。没有，可洛伊知道，我还问他说，你等下就跟我一起吧。然后他说对啊，我们他上面写说刘小姐也有签字，我说刘小姐应该只有一个吧？然后他说对啊，应该是只有一个。啊，可是他刚好他的客人姓刘。后面那个手。姓刘吗？对啊，那刚好写错，我写刘。好，切蛋糕。没有切的，这是公司用的，这就是中年蛋糕，它假的，它都不能吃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就是每次生日都拿出来。这是 Rainbow， 有没有切三次吗？小白姐在小乐，还有，也是你切哦？真的吗？人家婚礼是不能当三次伴娘，那他切蛋糕切那么多次，那 Rainbow 完蛋，他生日的时候怎么办？这个还是我切吗？对。不用十次啊，下次就是我来哦。膝盖，哎呦！兄弟啊，那今天没有客人，今天没有业绩，那你怎么办？好难过，对不对？而且其实很夸张的是，我约他今天要来做指甲的时候，他竟然跟我说是谁？他不是月初才来过，应该补甲吧？我说啊，糟糕！他就说别人补就好了。然后后来我想说啊，不是啊，我搞错了，其实是他朋友要约，是指定要你哦，才把他骗过来。然后他夸张，还跟我说今天有事，明明就五点才有事要吃饭，还跟我说他生日要吃饭。我想说哇，他说他生日要吃饭就超帅啦，因为我本来要帮他做庆生，所以这个计划我真的计划好久了。不信你看回顾，并讲这次罗迪生日要怎么庆生？罗迪生日要怎么庆生哦？你知道他这一阵子偷懒，不上班，拿翘，说没有缺钱，太过分了。所以我在他这个月生日特地找他来，假装有客人要约他，把他骗过来。我在预约表都写好了，啊，什么内容都写得很好，还通知他一定要准时到哦。所以待会就看他怎么被我们。突击吧 ，Go！ 我们有新人哎 ，Emily 啊，刚刚店长进来很凶在骂人，你有看到吗？有。其实我们都是塞好的，你知道吗？真的啊，有没有让你吓到？有没有让你觉得很紧张、很紧迫？因为我们主要是要吼到让他听到，以为我们很严肃，这样他才不会发现我们在骂他庆生。要不然就是之前的梗都差不多。没想到要来个庆生的，很酷吧？那个庆生，
很浓重的。嗯，那应该有一点一半是真的吧？你要逼问他，他那么亲，基础他就知道了。刚刚我想说是被发现，还好没被发现，还行。那真正我们最厉害的老谋深算在那边吃东西，你看他。那我觉得 Chloe 很厉害。Chloe 什么？很会骗人。对啊，他还不跟我说，那你是跟我介绍的吗？因为我认知他应该搞错，他没有。我以为他是要帮我问说是不是我的客人，弄得他好像以为真的是客人。至少是成功了，有没有成功？有，很快点了，你到底什么时候回来啊？我很缺人呢、欸。然后大家都说指定胖胖的罗迪耶，都已经在这多久了？自己说。第一个写什么？说点说。不是不是，下面的愿望是什么？希望每周可以看到你两三次。哎，我的愿望。生日愿望是我的愿望，不大的愿望。好啦，就是记得不要放弃美甲，一周也要回来两三次。休息是为了。所以短暂的休息是可以的，可是远大的目标跟梦想还是要持续。你看，我们都在帮你庆生，就肯定是你的家人。你看是不是？对啊，哎，你怎么可以放弃？家人呢？对不对？美丽家人啊，好 ，OK， 就这样。今天大家这样帮你庆生，你有没有很感动？有啊。刚进来的时候，当下你有没有觉得，哎，是帮我庆生，有没有傻眼？有啊，有下一个大。以前你都在这上班，你都觉得说我们有备而来，都要帮你庆生，就每个月都要很紧张。对，今天来的时候想说一定是要做客人，没有，没有想到庆生。你五点要离开，对不对？对、啊。其实我们真的有客人了啊、哦！好，等一下接客人喽。这个，就真的有吓到，是不错，赞赞赞。吓到。